收看我们精彩的歌迷俱乐部。今天在歌迷俱乐部邀请到两位是属于青春偶像啊。首先介绍这一位，刚刚退伍没多久，但是赶着过年前呢，一定要好好的努力赚钱啊，还没休息就下海了啊。但是另外一位呢，是开餐厅当老板，钱是赚了很多，但是呢，他不会放弃他歌唱的事业，因为他太喜欢唱了。首先介绍这一位呢，是可以说处心积虑把另外两位干掉的一位啊。虽然他们是一组团体，表面上非常和乐，但是出来打歌都是他一个人啊。昆刚弄一走啊，暴龙暴闪啊，来一起来欢迎陈志鹏，小虎队的陈志鹏。哈哈，哎呀呀呀，你看，哎呀，另外一位我们就让他在那边等啊，真的吗？哎，让你好好做这一段，因为每次到他餐厅去啊，哦，都还要排位置定位，会吗？我说我是瓜哥，瓜哥是谁啊？哦，哎，今晚出唱片啊，给他等没关系啊。真的？那您这个，您买了一栋房子，听说是一个小套房，最近买了哈。对，当兵可以买房子，真的不简单。没有啊，请问那尹清峰的事情您？我不认识、啊，我不认识、啊，不认识。这房子是我们没有没有，这房子大部分都是家里在帮我。哎，要讲清楚，不然马上调查局就来调你了。哎，明天报纸写露出曙光。后面还有一位在等，我们介绍他出来好了。好，哎，以后定位要尽量方便一点。来，一起来欢迎高明君。哎呦！哎，高老板，高高，最近买了一栋别墅了。没有没有，恭喜！没有没有没有，我最近是没有，最近在曼谷开了一家新的店。他就不用怀疑，他是开餐厅赚钱了。那我是当兵时候领军饷。哦，是是是，对对对，是是是，这个要省吃俭用啊。对啊，而且得刻苦耐劳，不要担心啊。这次的新的这个作品，您个人有什么话要跟我们观众朋友讲？就是你的作品好在什么地方？像他是因为合集嘛，嗯，对，啊，中间有三首歌是他自己唱的，那观众们一定会特别听他的。嗯，怎么讲？你希望观众听你的吗？希望啊，还是一起听。如果一个人的话，也希望大家都能够听。对嘛，对嘛，所以大家希望的听他的歌，听完之后就丢掉了，不要了啊，其他什么谁的都不要，合集听不清楚嘛，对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们唱得很清楚啊。是吧？对啊。那你说曹猛他们唱啊，不是曹猛唱的问题。觉得我这张专辑的话，应该比《谁说我不在乎》更成熟一点。那您的特点在什么地方呢？舞曲方面的东西。舞曲方面，对。听说这个陈志鹏刚受过正统的这个啊军队的训练，对啊，您是没当过兵吗？没有，有参加过逃难就对了。对，那太好了。那这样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就来要考他们了。首先考的呢，看我们这个装备，单兵注意。洗澡的时间是10秒钟，现在该拿您的东西就拿一拿，然后这个点名场集合，扫息之后开始行动，出去。那个配乐的配好一点，你当我们是马戏团啊？军队中怎么开玩笑啊？待会做军音乐知道吗？现在是洗澡，不是阅兵啊。脱光衣服阅兵啊！好，洗澡的东西我看看。我觉得奇怪，这边为什么会有女生内裤？第一个内衣裤就拿错了，你看拿到女生了，对不对？送给你了啊！啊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沐浴乳。你还要想半天，沐浴乳。我在看下面那个是洗洁精。这是怎么拿的洗洁精？这个呢，刚刚就错两项，我们扣2分。单兵注意，男生的内裤非常好啊，沐浴乳好，毛巾非常好，哎，所以你呢全部通过，现在开始，我们请女同学两个歌迷起来，如果答对的话，马上就进行我们的歌迷俱乐部啦，好。两位当过兵没有？没。你呢？有当过兵吗？怎么可能呢？怎么可能呢？你的声音当兵了。你千斤兔刺刺。千斤兔刺刺。千斤兔刺。现在他是你的班兵，他也是你的班兵，20秒。
选好你自己，他就阿兵哥要穿着什么钢盔啊 ，S 腰带什么东西，给他穿着好，看谁穿的最好，好不好？现在喊喊口令，预备，千斤土刺，刺就进去啊！预备，预备，千斤土刺。不能动，不能动，不能动，不能动了，不能穿了啊！就这样，阿兵哥还戴浴帽呢，裤子穿一个脚。好，陈志鹏，穿着还不错。我多了一样，多什么？穿在里面。这个要打哪里啊？应该在外面，对不对？竖不起来啊！竖不起来。竖不起来。他太胖了。太胖了，竖不起来。两位都非常精彩，我们两位都给他保留，好不好？可以猜歌啊！两位学生同学，等到你好来，哎，开始。哎，什么歌？什么什么？星光依旧灿烂。好，来。灿烂，真心依旧没有改变，有了泪和汗才能洗经历和悲欢，有你才会有今天，有承诺才有明天，终于回到我们相约的地方，实现我的诺言。透过你的双眼，我心在哪？爱你，爱你，并不那么容易。当兵出演，出列，你觉得他可以通过吗？可以。千斤突刺，刺啊！听清楚，千斤突刺，刺。要讲错他就没机会，讲对就有。来，千斤突刺。猜拳，猜拳来！第一位，来陈志鹏，来，黑白切，黑白切。哎呦，好棒哦！第二位，三位，开始。好，第四位，预备，来高明俊，预备，黑白切。黑白切，黑白切，男生你，剩下两位，两位来。千斤兔子啊，不是，剩下你一个啦，大小。比这个号码大，不要看，护士不能偷看的哈。要比这个大九号啊。啊啊，哦六号啊，用力，用力。谢谢我们的高明俊跟陈志鹏，希望各位观众朋友对我们本土的艺人多多给他鼓励支持，尤其高明俊相隔一年四个多月，那陈志鹏更不用讲了，为国这个捐啊，不是，为国捐出自己宝贵的时间啊，这个当兵当那么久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回馈给他们，谢谢两位，谢谢瓜哥，谢谢，谢谢瓜哥。